2020年1月，一场没有硝烟的战争爆发了。在这次疫情中，无数的白衣天使用他们的双手日夜传递着生的希望。我们背负善良，我们渴望曙光。最后的最后，一切终将天光大亮。灰色的雾和霾笼罩在城市上，风里剑簇倏然间刺破了他胸膛。长夜里有谁点燃一抹希望？零零隆咚，寒风早已走出了声响。渴望我们将冲破阴霾，寻求那缥缈可及希望。祈求炬火似温暖之光，黎明将抵达每一个地方。岁月定格装回那失去的伤痛，勇敢人唱。我将为你们唱起希望的赞赏。赤楚危难间昼夜交替，前线平方人守护朝夕，尽我们心中一丝希望，等待破晓时有天光，天就要亮了。将他们阻隔于单薄的防护外，炙热的心从不曾离开过病床边。阴霾与万家灯火终将消失，远方呼唤传递希冀的虔诚心声。悠长白日也总会到达身旁，抬头望天也有鸟飞过，风吹散尘埃换来新期待。携手击退阴霾万丈，不怕苦痛冷风漫长，但愿明日出也终算不负众望。赤楚危难间我是宁寒，我是谢澄清，我是上官言玉，我是莫清流，我是莫草，我是西施，我是白云子霜，我在湖南长沙，我在山东莱芜，我在福建莆田，我在中国香港，我在安徽合肥，我在江苏常州，为武汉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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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